我和我的眼镜师傅还有吴同学。那是很久以前的事了，我还在合肥念书。去过合肥的人知道，合肥最繁华的路叫做长江路，这条路从东到西横跨合肥，重要的部门、大一点的商店都在这条街上，现在是不是我就不知道了。那时候就是这样，当然我们最熟悉的路并不是长江路，而是在长江路西边繁华度就要戛然而止的地方，也就是合肥人叫做三孝口的地方向南而去的路，这条路叫做金寨路。我们学校住在金寨路的南部，也就是这条已经不太繁华的路上，繁华就要戛然而止的地方，再往下就几乎是农村了，叫南七。我很少去南七，但是会经常逛长江路。长江路的东边有几个还算有名的景点，一个是李鸿章故居，不过那时候好像没有，一个是包公祠，再有一个就是三国里张辽驰骋过的逍遥津公园。这里转腻了呢，我有时就转到长江路后边的几条街，那些街道可以说就是长江路的陪衬，都很小，但东侧后边有一条很窄但很热闹的商业街，好像叫安庆路，时间久远我也记不得了。那里卖时装和其他商品，后来我在北京看过秀水东街，这条街就好像秀水东街那样的一个缩小的版。那时呢，我刚从近代物理系转到系统科学系，前者的编号是四系，后者是十系。十系从前与无线电和计算机系是在一起的，所以这些系的同学经常一起聚，有一次就见到其中一个学校称为美人的吴同学，我当然也是很惊艳的了，但一想对我来说毫无可能，所以也不至于想太多。据说有同学为了他差点了结他们的一生，这让我觉得有的时候一点没希望也是好事。但是老天不知为什么还是提供我有点像暗恋的机会。为什么这么说呢？说来话长，我是个大近视眼啊，看东西必须很近很近，你们不要想多。我并没有很近看过吴美人。我是近视眼，所以眼镜总是觉得不太舒服，所以就总得要修。就是在那条商业街上，在时装衣服的角落有个修眼镜的师傅，我去过一些，说是一些次，是因为我也不知道是几次，也就几次。反正每次去呢，这个师傅就在那炉火上烘烤我的眼镜，然后摸摸索索地捏着，再慢慢地放在我的鼻梁上调整，热乎乎的，还挺舒服的。这样我就好像有点理由，有好几次去他那里，虽然想起来也不太多了，但是有那么一天，在我正在享受眼睛热度的时候，在不远处我看见他，就是那个吴美人啊，他正在脱下外套试穿衣服，我屏住呼吸看着他。这时老师傅要把我的眼镜拿下来，我说慢。老师傅等了一会儿说还需要调整一下，又来拿。我把他手一拨说慢。这边呢，只见吴美人慢慢脱下外套，然后又脱掉什么，然后换上了时装。我屏住呼吸，一只手揽住老师傅的手，生怕他把我的眼镜拿掉。这时吴美人慢慢穿上了一套很好看的衣服，左看看右看看，一颦一笑确实是很好看。老师傅说再热一热，我说稍等。老师傅说凉了，我说什么凉了，不要乱说。老师傅说快点，凉了，一把把我的眼镜抢过去了。我也不好再说什么了，只好用近视眼向远处看去，远处是花花绿绿的一片，吴美人的轮廓在花花绿绿中
朦朦胧胧，若隐若现。我也就在朦朦胧胧，若隐若现的看着吴美人试了好几套衣服，心里想着为什么她那么会挑衣服呢？染色搭配的也那么好，轮廓怎么那么好看？当老师傅把眼镜再给我戴上的时候，我急不可待地睁大眼睛向他的方向看去。嘿，不对呀，吴美人不见了，是另外一个女孩在那里试衣服。很显然，这个女孩从各个方面与吴美人都没法比啊。我怎么看了这么半天都没发觉呢？我对老夫说，现在可以了，就要走。老夫说，等等，再捏捏。我说不用了，拿起眼镜就跑。当然我找了半天也没找到吴美人的踪影。夕阳西下的时候，我坐着公交穿过长江路，路过四牌楼，转过三校口，望了望大光明电影院，再过了稻香楼，进了校门，都没有吴美人的踪影。好像回到我们那个幺五几楼的时候，我的宿舍楼门口的时候，看见远处女生宿舍拐角处吴美人的身影一闪就不见了。话说我们这几个系的同学间虽有走动，但已经没有共同的课程，所以那一周也没有再见到吴同学。到了周五晚上，我忽然觉得眼睛还是不太舒服，躺在床上看《聊斋志异》的时候，眼睛疼得很，看不下去书。于是第二天早上，我又坐上公交车，在金寨路上看着稻香楼、大光明电影院，转过三校口，路过四牌楼，来到了那市场，找到那个老师傅。老师傅说：“我就知道你得回来，上次没弄好，你急急忙忙走。”我说：“好好，今天我不急。”老师傅开始烘烤。我就漫无目的地向四周看去，朦朦胧胧，若隐若现中，我好像又看到了吴同学的身影。我对老师傅说：“烤好了吗？”他说：“没有，再等一会儿。”我在那里朦朦胧胧，若隐若现地看着，就觉得那个人是吴同学。我对师傅说：“你快点好不好？”老师傅说：“你不是说今天不急吗？又是这么急。”我说：“不急，说不急也不急。啊，说不急也急，说急也不急呀。”老师傅终于给我戴上眼镜，我定睛一看，真是我的幻觉呀，不是吴同学。老师傅慢慢在我鼻梁上捏着眼镜，热热的感觉很舒服。隔一会儿又拿下去烤，我说：“不急，你慢慢烤。”说也神，他摘下我的眼镜的时候，我马上就看见了吴同学。戴上眼镜他就不翼而飞，这真是神奇的眼镜哦。不过鉴于刚才的验证，我心想肯定不是吴同学。但是我站在那儿啊，观望着，越看越像，越像越看。我说：“老师傅，可以戴眼镜了吗？”他说：“别急呀，你不是说不急吗？”我说：“说不急也急，说急也挺急。”老师傅一边烤一边说：“你们这些裤子大的都是人才，学习需要营养，多吃点子弹、老母子，这样才不能够得近视。”我说：“师傅，你快点吧，我吃了好多子弹和老母子。”好不容易，他把热乎乎的眼镜又戴到我的鼻梁上，刹那间，我看见了吴同学，这回真是吴同学呢。他正在那儿试着一个新衣服，左看右看，确实是很好看。我想了想，有点害怕的，情不自禁地向吴同学方向走去。走着走着，忽然被人拉了一把，回头一看是老师傅。他说：“哎，没搞好呢。”我说：“不用了。”他说：“那你还没给钱呢。”我就赶紧找钱，给了钱。我回头一看，吴同学不见了。怪了事儿了，我左转转，右转转，不见人影。夕阳西下的时候，我坐着公交走过长江路，路过四牌楼，转过三校口，望了望大光明电影院，再过了稻香楼，进了校门，都没有什么人影，吴美人的踪影了。好像回到我的宿舍门口的时候，看见远处女生宿舍拐角处吴美人身影一闪就不见了。
回到宿舍，我又拿起我的聊斋志异开始看。哎，还好聊斋志异里的故事还挺吸引人，也有跳墙砖墙的，也有其他的事情，好像是有砖墙的，我记不清楚了啊。毕业后20多年后，我第一次与吴同学坐在一个桌子上，我说你有没有去过长江路后面的那条时装街？哎，他说去过吧，大概去过2次。